以弗所书第五章第23节，因为丈夫是妻子的头，如同基督是教会的头，他又是教会全体的救主。但问题唯有人类呢，我们会有历史的原因，我们不单止个人会成长，我们整个一个群体都会成长。所以变成换句话说，我们的成长，我们的成熟呢，是根本一只马骝或者其他动物永远追不到的，根本。因为它个别又不可以成长，它们亦没有一个所谓群体的成长去堆砌一批的历史出来，去堆砌一批的建设出来，堆砌一批的古文物出来。没有的嘛，是不是？但唯有人类是比他们复杂都不知道多少千百万倍。讲真的，如果人类仲有一千年呢，个个都会好期望一千年之后我们的成长甚至到一个阶段能够改我们的 DNA 啊，使我们长生不老啊，使到我们能够飞跃这个银河系啊，是不是？见不见啊？为什么啊？明明一千年后我们当中很多人都不在这里，但为什么会期望一千年之后人类做到啊？因为人类知道不单止个别会成长，我们是一个群体，我们会成长。所以变成你会看到神清不清楚这件事啊？他当然清楚啦。在二千年前，3500年前摩西的时代，甚至我们都不知道人类历史会不会有3500年，但是神已经在那时做了个会幕，他给我们知道人类历史当中这3500年当中会是怎样过了。神已经是不单止预计我们每一个人在家庭，在我们的人类社会当中会成长，他预计了人类组合了我们的历史都会成长。你会看到尼布甲尼撒王所见的这个异象，但以你所见的四兽，全部都告诉我们人类历史当中会向着一个方向成长的，但是那个是神预计了的，人类根本在以前想都没想过，因为人类在以前连自己在家庭当中的成长啊都未能够达到，都未能够完全深切体会，何况关于这一方面的神迹奇事的这么犀利的预言，是不是？所以变成到现在来讲，当然我们知道啦，但是问题都是经过千百年的成长和累积，我们才有今天这个科技，有这个对神所创造的万物有理解，甚至我们现在近这30年甚至对时间的理解，是不是？这些理解是帮助到我们成长，到我们的思维方式，我们想的东西，我们能够适应的东西，和我们能够讨论的东西，都已经是以前前人完全意想不到的领域了，是不是？原因是什么？原因就是神希望他所创造的人类其实的成长空间到有一天呢，是有神的形象的，是拥有辛苦这个的形象的。咁当咁睇嘅时候，而家你就明白咧，点解神系创造咗婚姻同家庭出嚟，然后并且以弗所书将婚姻同家庭去对比咗教会，因为教会都系教会嘅目的系成长到变成有神嘅形象，而家庭同埋婚姻设计出嚟就系俾我哋咧，就算你冇啊，即系你冇我所讲嘅，你能够喺划时代当中能够一路成长到完成神嘅时代计划。但起码你在这个家庭里面你都可以成长出你的人格。即是我们身为爸爸，是不是到我们在外面就扮我们自己的圣人一样的态度，但回到家的时候我们就放纵自己呢？是不是？我们在外面的时候我们对另一个的人类我们会有礼貌，但回来我们对自己的仔女就没有礼貌呢？会不会我们是一个这样的人呢？当然不是说这样是绝对的错，但是不是最好的嘛。所以换句话说，你有没有在你身为父母角色当中成长呢？而定是你看这个家庭是个妇女呢，就会看到了。因为原来你的成长永远超越了你生命当中对你的 demand， 对你的要求呢，那你在生命里面没有压力的。但你成长追不上的话呢，即是举个例，你现在40岁人，但你得14岁的智商呢，那你变了你觉得仔女是一种压力。明白吗？即是他的学业啊，他面对社会的问题啊，他面对学校同学的问题啊，功课的压力啊。你会觉得是压力的，但如果你好像我咁咧，你40岁人嘅时候，你个成长嘅程度比一个60岁、70岁嘅人更加有智慧咧，咁你变咗喺我40岁嘅时候，我个仔啱啱1岁啦，咁我唔会觉得系压力嘅，系咪？咁所以变咗，换句话讲，就系话我哋如果你喺你人生当中未结婚之前，你按住信仰成长到某一个阶段嘅话咧，结婚你唔会觉得有压力嘅，因为你已经超越咗结婚里面所要求啊嘅内涵。好啦，当你一路成长之后呢，你有仔女啦。但是如果你真係喺石安成长，你唔会觉得有仔女系个压力，係咪？当然有啲人嚟讲，佢喺佢哋嘅经济上冇成长，所以变咗佢觉得经济有压力，係咪呀？如果你嘅经济系好富裕并且好自由嘅话，你唔会话
当生咗个 BB 仔，你觉得有经济压力噶，系咪？所以换句话讲，嗰样嘢有压力，就系因为嗰样嘢嘅成长唔够。好啦，譬如好似喺家庭嘅相处上面，你有压力，系因为你唔知点教个仔，你觉得佢好快变坏，点解有压力噶？冇错啦，就系你人与人之间喺真理同埋榜样当中咧，你冇成长足够。如果你成长足够嘅话，你个仔女长大，只不过会以你做一个榜样啫嘛，系咪？佢起码就算佢跌倒之前。起码似你啦，有你即系虎父无犬子啦，系咪？因为点解啊？因为佢起码长大嘅过程当中，佢仍然觉得你嗰个处事法、你个做事法最好，你最使佢能够适应到人生，你最使佢觉得呢个叫做爱。咁所以换句话讲，佢觉得你对呢种叫做爱，咁变咗佢爱身边嘅人，佢会唔会用翻呢种态度啊？当然会啦，即系其实人学识。好多嘅概念咧，都系从父母而嚟噶嘛。如果你对佢某一种嘅概念或某一种做法，令佢觉得呢种系恨，呢种不负责任，咁所以变咗第日对身边人，佢想恨佢，想不负责任，咁咪用翻你俾佢嘅呢个 impression 做翻出去咯，系咪？咁所以变咗细路仔就系咁简单噶啦，就系话佢觉得你呢种对佢系一种爱，佢珍惜同埋欣赏到呢种爱，无论你会管教佢啦，无论你教导佢啦。佢觉得呢种系真系爱，佢并且觉得好舒服。咁你估佢长大嘅时候，佢爱人嘅时候，佢会用咩方法呢？明明我讲紧乜嘢？呢、这个就系代表咗你有冇真系成长。你嘅成长有冇能够真系爱身边嘅人，而俾佢知道，同埋你表达到俾佢听呢种系爱，呢种一种成熟嘅爱。以弗所书第五章第二十三节，因为丈夫是妻子嘅头。如同基督是教会的头，他又是教会全体的救主。到脱世间一切的阻挠，迈向主恩里怀抱，爱意热恋于我心感动。献上赞美，献上美好，愿这身好出众山滚落路途，愿路是欢笑与快脚步，神恩典数不胜数，我神无罪恩惠在尘报，让我勇闯生命旅途，踏上天路，在末路得寄托。迎着诚心永不丧梦，人生欢欣鼓舞，永远靠我神上信心保护，要我快跑，生命赛道，尽气息，善用连日时间胜诉，也许有风霜的警报，仍坚毅未停步，要一踏步未上新路。因为我